它冰冰棒啊。冰冰棒，你让我想歪了。大家好，今天应姐姐的要求，因为她的亲朋好友啊太多了，然后每个人都要跟她买冰箱，就会问了她一头拉苦的问题，然后她就每天得，她说她快要起笑了，所以她决定今天要来做一集冰箱的问题特辑。我现在买一台冰箱，如果它有瑕疵，可不可以退货啊？当然不行啊，你都已经插电了哎。是哦，可是你有瑕疵啊，这是你自己认定的啊，我还是要请服务站去帮你看一下。也许是你自己使用不当，服务站是原厂的一个专业的鉴定单位，所以只要冰箱发生了什么问题呢，我们就请服务站派专业的师傅去看，真有问题我们就帮你处理。所以不是我想退就可以退，当然不行啊，怎么可以乱退货？姐姐啊，常常有些客人啊，冰箱送到他家门口进不去，他们都会收一个什么空烫费，你说这样合理吗？我觉得非常的合理。你想想看，你都已经自己没有量清楚，下错单了，支付呢从物流的地区，然后把货搬上车，开车然后到你家还搬下车，就发现进不去，不觉得该付点车马费是非常合理的吗？同意的举手。姐姐，我家的冰箱昨天送来之后啊，它整整就从昨天下午一直到刚刚下午3点，就一直轰轰轰轰轰轰。不会很奇怪吗？当然不会啊！你看你的冰箱刚送到的时候静止了2个小时，然后你才插上电，里面其实是常温。那通通要降温到设定的温度的时候呢，它是不是要花很多的力气？这个马达一直在不断的运转，轰轰轰的声音，这是非常的正常。所以不要觉得好像冰箱是坏掉了，或者发生什么事。姐姐，你上次不是觉得那个朋友家的冰箱会乱叫那个吗？对，关起门的时候，他其实也是新买没。第2天他晚上传给我，他说 CT 为什么我家的冰箱门一关起来的时候，他就发出一个声音，仔细听哦，就是你要很注意听着。我其实也是第一次听到，我去了解了之后呢，才发现说哦，原来现在新的冰箱，尤其是泰国制的冰箱，它本身现在的设计上面啊，因为马达的关系，它就是会有这样子的声音，但是这是非常正常。那这种声音其实都是在你刚买的前1周，可能它正在运作之后，慢慢就不会有。所以有时候冰箱发出一点点小小的声音呢，请不用担心，因为它其实是运作的有点喘不过气来。我就想说有个人去爬山嘛，然后爬一爬他很累了，然后就会呼吸一下，就是很累，所以压缩机其实也会很累很辛苦的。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，为什么冰箱送到了你家或是我家或是他家的时候啊，不能够马上去插电？送到了我赶快插电，要赶快冰冰棒啊！冰冰棒，你让我想歪了。为什么不能插电呢？是因为我们冰箱在运送的过程，它是有冷媒的。那个冷媒在移动的时候呢，它如果没有就定位，冷静平稳下来，对它其实这样插电的话，对冰箱的性能跟寿命呢，其实是会比较好。建议一定要静止2个小时再插电，这是一个很基本的，好吗？我可不可以1个小时后插电？不行，就是2小时，2小时以上，好不好？2 hours。通常啊，你还不能插电的时候啦，你的冰箱就一定还不会推到你要进去的正确的位置，因为冰箱有4个角，然后你要去把那个角做一个固定。那其实那4个角不要以为它是没什么作用哦，其实4个角前面的2个角会有一些调整冰箱的高低水平。如果你是6门冰箱，它最上面不是一个对开的门吗？门片会有一点点公差距离，其实跟角都有关联。不知道怎么使用的话呢，就请看说明书，说明书都有教你怎么调整底部的那个角。好啦，都是我讲，我让妹妹有点发挥。不会啊，我乐于当白痴，白痴妹妹。如果你冰箱在静止、在等待的时候，你会做什么事呢？我可能会拿一个干净的抹布沾湿水，把冰箱内部通通都把它擦一遍。毕竟啊，以后我们会放了食物进去，难免会有沾到啊，或是什么工厂出来的东西，我们还是全部都擦过一遍。把它擦完之后啊，建议大家就是要让它阴干，你不要把它弄得湿哒哒的。所以要当干妹妹，不要当湿妹妹哦。
真的有网友在私讯问我们说，他今天用的这个冰箱啊，放的那个位置插头不够，那他是不是可以使用延长线或是多头插？不建议，因为我们冰箱是24小时插的电，最好你给冰箱的那个电源是非常独立。如果你旁边又多了一个微波炉或是烤箱，然后他们共用这个回路的插座，它会影响到冰箱送电的效能，真的千万不要。通常你们水电在设计的时候，它这个摆放位置如果是设计是冰箱，它就会给这个插座是一个独立的。如果你的水电师傅够专业的话。这一题啊，我要帮收纳小高手来发问一下。有时候我距离天花板还有一大段的距离，那我上面可不可以摆放一些东西啊？千万不要把东西摆在冰箱的正上方，因为冰箱的上方其实有一些冰箱是它的散热空间，讲对一半而已。现在的冰箱的设计散热都是在冰箱的外壳上方、左右两侧跟后方，所以为什么现在冰箱它的散热空间你不用预留的非常大？那因为现在有些冰箱它的马达是设计在顶部，你马达在的地方它一定会比较热。那如果你又把东西堆叠在上面，还有是易燃物的话，这样其实会比较造成危险。最后一题，姐姐我要问一下，就是冰箱啊，插电之后，我们马上就可以把食物塞进去吗？当然不行啊，打妹哟。一样是插电，然后等它过4、5个小时之后，你去感觉一下冰箱里面的冷度已经降了，可能还没有办法全部，可是它的温度至少已经降到了食材可以保鲜的温度，再把你的东西慢慢的归位。为什么每次到了5、6月的时候啊，真的就开始3不5时啊，就有朋友跟我说，他家的冰箱怪怪的。夏天的时候是不是常常都会发生冰箱坏掉的状况？对，夏天的时候啊，我们的室内温度本来就比较高，加上比较多东西怕坏掉，所以我们就会放更多的东西在冰箱里面。冰箱被你塞很满，又要散热，那它散热出来，我们的室内温度又很高，冰箱就很容易发生异常，冷藏温度不够低，冷冻呢冻不起来，冰箱已经开始出现小征兆，所以就会很容易坏掉。我有一个方法想跟大家分享，就是有一种东西叫做测温枪，我觉得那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东西，因为我们自己曾经就有个例子，是我拿那个测温枪去检测冰箱，我们有觉得它异常，然后我们就有分享给同事说，冰箱好像温度怪怪的哦，真的，它过几天这冰箱就坏掉了。家里如果有温度计啊，或是测温枪，大家3不5时测一下你的冷冻冷藏是不是符合说明书上面的这个 range。如果你的冰箱比较老旧的时候，你可以这样子去侦测它。然后另外一点是说，很多人都到了那种真的是已经快阵亡，打电话来求救，就是我冰箱坏了，赶快帮我送一台。今天可以吗？今天送来，这样真的有点冲突。我们真的衷心的觉得说，你帮你家的冰箱做一些定期的检测。那如果你家冰箱的粘性已经很高了，或者说你的冰箱的状况可能已经偶尔开始发生一些故障，或是冷度不够的时候，找下一台冰箱想要买什么，先把它换掉，这样子你就不会整个家里大乱，而且真的家里没有冰箱，真的好像没办法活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姐姐特别的冰箱问题集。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我们没有帮你回复到的话，请记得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再回答你们哦。希望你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，记得给我们一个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然后我们在 IG 跟 FB 也有，记得追踪我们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